这些桃花树真可谓是傲骨，没想到他们可以经受起那么大的一场风雨。是啊，我们应该让整个书院都种满桃花。原先的几株桃花也挺孤单的，现在可算是有伴儿了。是啊，草木也跟人一样，有个伴多好啊。再过两年呢，他们还要开枝散叶，开花结果呢。开枝散叶，开花结果。你在想什么？没什么。